伤过我的人，请你记住，我不会记恨，也不会报复，我只想安安静静的生活。你若有良心，便会道歉；你若有悔意，就会内疚。我不怪你，也不恨你，只是以后再也不会联系你。骗过我的人，请你记住，信任只有一次，丢了不会再有。你能骗到我，是因为我简单，我把你当成最好的伙伴，你却把我当成最傻的笨蛋。我不怪你，也不恨你，只是以后再也不会信任你。嘲笑我的人，请你记住，没有谁可以一帆风顺，世事无常，难以预料，谁也不知道哪一天风水轮流转，谁栽了跟头，谁走了好运。冷落我的人，请你记住，我的真心不多，就一颗，我的真情很贵，别浪费。对你主动，是因为在乎你；对你关心，是因为珍惜你。既然换不来你的在意，我又何必纠缠到底？不如去寻找一片新天地。去，伤过我，骗过我，冷落我的人，相识一场，实属不易。不管你们曾经对我做了什么，我都不会带着恨意。我选择原谅和忘记，不想把时间浪费在怨恨里。从今以后，你走你的，我过我的，不再是朋友，不会再联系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